你见过一只可以让时空折叠的虫子吗？它可以穿越任何地方，也可以让任意时空随意消失，在它需要时释放出来，就连异形看到它都得化作灰烬，成了它的小弟。不远的将来，人类实现了星际航行。这天，小美在航行中无意听到一段求救信号，收到坐标后，小美立即前往查看，殊不知这是一场陷阱。荒芜的星球看不到一丝生命迹象，一切都是那么风平浪静。飞船着陆后，小美拿着工具下来查看，很快她发现了一艘坠落的不明飞行器，疑似发生了碰撞。根据坠落的残骸，碎片指向了前方的一个山洞里，于是小美决定进去调查，但为了防止万一，她还是携带了武器。就在她小心翼翼地走进山洞后，洞口突然闪现出一道透明的时空屏障，她打开照明灯，小心地向前走去，周围还散发着诡异的撕拉撕拉的声音。就在这时，她看到了那艘发出求救信号的飞船，她打开记录仪，播放着求救信息。记住这段对话，很明显这个地方有只可怕的怪物，这也让他感到一丝恐惧。就在他准备撤离时，又发现了一艘坠落的飞船，而诡异的是，飞船的编码竟和自己的一样，甚至还有一样的玩偶。还没等他反应过来怎么回事，一只变异虫突然从他背后冒了出来，还没等反击就被怪物打倒在地。随后他一顿连续射击，将怪物打倒在地。可就在这时，那怪物居然又活了过来，吓得小美赶紧逃跑，慌乱地跑到飞船准备撤离。就在这时，时空虫又使出空间折叠技能，前面的飞行器突然消失了。懵逼的小美很是懵逼，还没反应过来，那只怪物又追了过来，不过被小美一下电晕了过去。随后小美驾驶飞船起飞了，就在她以为可以顺利逃走时，刚才那艘消失的飞行器突然现身，与小美飞船发生碰撞。很快小美晕了过去，等她醒来发现通讯器已经损坏，但她想到了山洞里的通讯器还可以用，便迅速再次来到山洞，找到刚才的求救设备，发出求救信号。If anyone can hear this, my ship crashed into a drone. 而等他发出自己的语音后，却发现这不是刚才自己听到的求救信号吗？与此同时，另一个时空的自己再次收到了求救信号，准备过来营救，而他自己也被怪物杀害了，重复了刚才的情景，从此陷入了死循环。